接下来方正老师也来介绍说，如果5封信，那么投入4个信箱，好，4个不同信箱，这里都有，好，不同的信箱，好，这个也是不同的信，不同的信，好，5封不同的信，投入4个不同的信箱，问你总共有几种投法？好，那这个就牵涉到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就是说，你是1封信可不可以投2个信箱？不行啊，你投进去就掉进去，就拿不出来啊。好。1封信最多只能投1个信箱，可是1个信箱可不可能容纳不同的信？就可能哦，所以这就不同哦，不同就在这边哦。好，所以你第一个就会想说，那我如果用信啊 A 信的话，那它投入4个信箱加1笔滴，它有4个信箱都可以投。那 B 信的话 ，B 这封信的话，虽然 A 投了假信箱，但是 B 还是可以投假信箱嘛。好，所以它还是4个选择，同样的，所以 C、猪、一这5个每一个都有4个选择，所以把它分这5个步骤讨论出来，当然是乘起来，就4的5次方，4的5次方。那当然4的5次方就10次方就是1020，好1020。那你就说，老师，那为什么不可以是5的4次方？5的4次方跟4的5次方显然答案不同啊。那这个答案既然是1024，就不会是5的4次方哦。那为什么不一样？可不可以用信箱？哦，假信箱。那我把信投进去，它有几种选择？4种选择吗 ？A 5种选择 ：A 信、B 信、C 信、猪信、一信。如果你投1封是5种选择啦，但是有没有可能投2封？那不止5种哦。有没有可能投3封、4封，或者没有投？有那你假信箱是这么多，以信箱的时候，当你假信箱投一封信，这边的选择跟假信箱投了2封信，这边的选择就不一样了。那你就要讨论了，这个讨论起来会非常非常的复杂，尤其到后面比跟丁的时候就不得了了。所以千万不要用这个方法，所以这答案应该是4的5次方，不是5的4次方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看第2题，第2题也是一样，就是说酒要倒入酒杯。那同样的，如果说你现在把酒杯，A 酒杯，它去选酒，这个酒可能倒入 A 酒杯，那它有5种不同的酒都可以倒。那 B 酒杯呢？虽然我这个假酒倒入 A 酒杯，喝假酒会死掉，不能喝假酒，不是啦，甲乙丙丁的甲，甲等奖的奖，搞不好这酒特别好。好，这甲等奖的酒如果倒入了 A 酒杯，那它还是下一次还可以倒入 B 酒杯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还是一样有5个选择。同样 C， 它这边还是5个选择。猪的杯子这里还是5个选择。所以这4个杯子每一个都5个选择，所以乘起来总共就是5的4次方。5的4次方就是25的平方，就62。好，那同学还是一样，就想说，那我可不可以用酒来看呢？如果是用酒来看，这个甲等酒，不是假酒，甲等酒的这个酒，它有几个杯子可以倒？好像有4个杯子可以倒，感觉上是4个。但是你倒1个杯子的时候，它有4个杯子可以倒。那我不见得只倒1个杯子，我可能一次2个杯子，可能 A B， 可能 A C， 可能 A 猪。所以它的选择其实不止4个，一个人没有倒，可能甲种酒都没有倒哦，是乙跟丙倒到那4个杯子啊，是有可能这样啊。可能甲都没有倒，这有可能的。所以它的选择不是4个，不是4个。那你以乙种酒再来选择的时候，甲越多，一次倒的越多，那乙的选择就越少。如果甲没有倒，那它的选择就会变多。所以这个讨论下去就会非常复杂，一样不是这样算的这样算会很复杂，所以用这样算就会很好。好，那这边有人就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想法，就是说他就写一个什么公式啊，就是什么可兼得分之不可兼得次方。可兼得，比如说这个信箱
可以容纳很多信嘛。哦，那信箱有几个？哦，4个，那就是4等。哦，它不可兼得就是信封不可以投入很多个信箱嘛，一个信封只能投入1个信箱。好，可兼得的不可兼得次方。好，那以这个来看，一种酒可以倒很多个酒杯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可兼得底下就是好5种酒。那杯子一个杯子只能容纳1个酒，不能容纳不同的酒，所以这有4个啊，就是4次方。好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